这条溪是非常大条。金刚四童军团前往农业部农田水利署台东管理处参访水利设施，透过解说员的导览，深入了解水资源管理以及对环境保护的影响。佛光山金刚寺监寺慧立法师亲切问候金刚寺的童军团，并祈勉大家继续精进学习。今天开不开心？开心。今天啊，这个参加童军之后啊，这个团长或者这个服务员呢，带着你们，然后为你们聘请、这个解说员，所以呢，这是一个很好的环境跟团体。在慧立法师勉励下。一日参访行程让户外活动与佛法结合，体现人间佛教的环保与心宝内涵，进而更加爱护我们的环境。人间新闻台北台东综合报道。